赛一出想要炸年岁刃的，到底谁还在老老实实刷 BOSS 啊？刷到一半打个药，被人劝架偷袭，赛一出直接给我干破产了。如果我有一个能保证你赛出把爆仓，顺便还能让刷到 BOSS 去搏一下传世武器，这个打法不吃装备不吃操作，我就问你学还是不学？这个版本迷雾晃脑突袭潜艇绝对是包容性最高的一张地图。游戏开局我们千万别去接地图上的委托任务，因为赛季初我们没有装备优势，再加上潜艇里面能看出新的变卖物，想接委托任务的人也是非常的多。这不我刚解决掉脸上这个就被元点抽了，由于当时我的血量不佳，再加上装备不好，谁敢想我竟然被一只鸡给单杀了。所以一定要第一时间来到我目前这个位置，别问为什么，因为这是开委托任务的必经之路。即使我们装备不行，对面穿着7套，我就问你，突如其来被刺，谁能反应？把他打倒，第一时间看他有自救，直接奖励他连打带补，好吧？没想到他竟然掉下去了。这个时候我们千万别想着下去摊包，顺势我们直接躲在这个箱子后面，因为来开委托任务的人不止他一个。这不又有一位小伙过来送货上门了吗？等他放通警惕拿出去，直接打他一个猝不及防。OK， 那么第二个淘汰也是轻松拿下，把他打掉，接下来我们就可以去德吃潜艇了。下到潜艇映入眼帘的就是雷晶上校，这是这个版本的新 BOSS， 用极快的速度把它打掉。我去，爆率还挺高的，爆成了。德吃掉7甲，我们就可以去开里面的箱子了。潜艇里面的箱子虽然大多数都是粉光，但你可千万别小瞧里面的爆率，真正的重头戏可是潜艇里面的密码箱。仅需我们连着解锁3次，那么你就可以直接打开这个加密物资箱，爆率这一块非常高，直接爆了4个红。拿完潜艇委托，接下来我们就可以直奔辐射了。这个时候进来 BOSS 大概率是没被刷的。如果你有苏尔南钻手枪，你将可以非常轻松的把它打掉，因为这个版本手枪钻石越多，对野怪伤害就越高。我这爆率不行啊，直接出了个红。兄弟们，你们新版本有没有刷到过金光啊？就刷完 BOSS 也成功彻底。最权威的是地铁避难所新增制药室，分别能做4款强化剂，但是只能在苏尔南冲突里面使用，而且还增加了好多橙色变卖物。赛出你们都看到哪些变卖物了？